来了，你们最想看的凯越4缸机器。上次哲野拆的时候说是没见过这种形状的凸轮轴压盖，我来告诉你，这个就跟川崎的老款 JSR400，也就是蝶灯跟双灯那款上面一模一样。这个是图片，就是正时链条的位置不一样，它这个是在挂档的左边，它那个是在右边。压盖它是可以从中间拔开的，你别问我怎么知道，肯定是以前搞坏过一个。这款压盖对于指型摇臂来说是非常好的一个设置，因为它下面有喷油孔，每个洞就代表一个喷油孔，喷向每个指型摇臂，让它更好的润滑。它不像宝马直接硬挤。还好它这个气门弹簧没有像川崎一样缩一半在里面。以前我是一边拆一边骂它的设置者是怎么想的，这个就不用想了，气门弹簧高了一半，肯定是气门打断了。气门垫片的大小宽度跟宝马的一样，如果调气门的话，真的是脑壳有点大哦。这么新的车一般来说是不用调的。算是一个通病吧，老是喜欢断气门，跟奥古斯塔差不多，只坏了一个缸，其他3个缸也都还好。到后面我会告诉你它为什么那么喜欢断气门。正时链条设置在左边挂档这边的，好像来说目前没有几台机器。凯越450算一台，奥古斯塔的 MV800F3 算一台，还有一台就是川崎的大猪头 JSR1200。其他车的普遍是要么中间，要么就是在右边离合这边。这款车我比较满意的就是它用上了阳极工艺的离合。通常这种工艺的离合都是用在欧系车上面，毕竟离合它算是一个易损件。基本链条还装了个挡板，这个地方该点赞。它不像钱江始终不舍得改进这个地方，那么抠门。这里有个麻烦点，你换个机油泵链条，你得拆离合、拆水泵、拆机油泵、拆油底壳，你才能换得到它。这瓦片布局也是很熟悉，跟川崎的大牛 6R、4R 还有宝马的布局都是一样，一片有槽，一片没有槽。很多大哥问我这个车拉过高转之后缸头就异响，我一般都是叫他回售后质保。我现在来告诉你它为什么响。拉过高转之后，你看这个是正常的进气气门导管间隙，这是正常的。下面排气你来看一下，看它的晃动程度啊，你看这个左右晃，这个多大？再看这个也是大，旁边2个是刚修复好的就不说了，你再看看这个，终于有一个正常的，这个是正常的间隙，都基本不怎么晃，这个也不行。你看对比一下很清楚，这个你看看最后一个，简直就像跳舞一样。这个就是你拉过高转之后缸头异响的原因，你不用去怀疑什么气门间隙、正时链条张紧器，全部都不是。出现这个异响，我建议你是立马回售后走质保走流程。如果你过了质保，那肯定是自掏腰包了。如果在质保期内你不再售后保养，那不用想了，人家肯定是不质保你的，你喊破天都没用。这个时候就会产生另一个疑问，如果我不修它不理它会怎么样？可以，你只要转速不超过8000转随便你开，你一旦拉高转，它的后果就跟这台车一模一样。我并不是说你只要一拉高转就会这样，我只是说概率会比较大。